皇上，臣妾带了人证来。换进来。进来吧。之后，又被你用他一双儿女的命相逼，因你而死。皇上，好啊，你害死了朕的永琪，又害死了朕的永景啊！皇上，春蝉这是栽赃，臣妾没有，臣妾冤枉啊！皇上，我早就料到魏宴晚会狡辩，所以还带了另外一个人证，请皇上恕罪。因为此事是涉冤案，所以并未得到皇上的允准。臣妾就擅自着人，到流放边境去把这个人证给带回来了。换进来。叶心，罪奴左路叩见皇上。你有什么要说的？回皇上，奴才的额娘当年的确是一时糊涂，做了巫蛊之事，但是她从来没有害过13阿哥，完全是替皇贵妃顶罪而死。左路，额娘当年是自己认罪伏法的，皇上也早有定论了。你到底是被谁挑唆的？偷偷从边地跑回来，还在御前信口雌黄污蔑你亲姐。这都已经到这个地步了，怎么还能说出这种话呢？当年还不是你让我给扎七送银票，来千方百计地对付于妃。事发之后，还拿我的性命来要挟咱娘，替你顶罪。额娘甚至连害翊坤宫娘娘的田姥姥是谁，她都不知道。你皇上，奴婢也可为左路大爷作证，左路大爷所言皆属实情。13阿哥也并不是皇贵妃谋害的第一个皇子了，除了10阿哥，还有5公主、6公主，皆是皇贵妃一手所为。但其实，您当年的目标也并不是5公主和6公主，而是意在谋害还年幼的12阿哥。这件事被皇贵妃安排过去偷富贵和训练富贵的王禅最为清楚。皇上饶命！皇上，当年奴才是有欺瞒，奴才有罪，可是奴才也是被逼无奈啊。皇上如此罪妇，实在该杀。皇上，臣妾没有啊，是他们合计胡来。你是毒妇！朕的孩子你一个个都不放过。皇上，臣妾真的是冤枉啊！您待臣妾有恩，臣妾为什么要做那些事呢？5公主、6公主，还有13阿哥死时，臣妾尚未生子呢。因为您也不是只想做皇后，您对翊坤宫娘娘有恨，您觉得凌云彻对翊坤宫娘娘有情，就巴不得翊坤宫娘娘痛苦，更几次3番借凌云彻之事栽赃诬陷翊坤宫娘娘。但其实对凌云彻旧情难忘的是皇贵妃您自己。春蝉，皇上当年冒欠于玉妃告发，皆是皇贵妃一手安排。即便是胡云娇死前告发之言，也是皇贵妃蓄意构陷，为的就是要皇上与翊坤宫娘娘离心，继而废后，她自己好当皇后。皇上，这枚戒指是凌云彻死之前交给臣妾的，它是凌云彻跟魏燕婉的定情之物。
凌云彻在死之前，曾向臣妾言及悔意，因为他跟魏燕婉之事牵连，还有污秽了皇上和姐姐。皇上，臣妾与凌云彻就是相识之事，臣妾与您禀明过，您是知道的呀。皇贵妃，那您可也曾向皇上禀明过，当年您久久无子，曾想用迷香勾引凌云彻，想向他……想他做什么？接着说。皇贵妃意图勾引凌云彻生子夺宠，幸好凌云彻坚决不肯，这才罢休。你贱妇！混乱皇家血脉的念头你都敢动？皇上，臣妾知道，臣妾现在说什么您都不相信了，可他们真是欺负臣妾，冤枉臣妾呀！春蝉，你说你死里逃生，那这些日子你到底是和谁在一起？谁叫你这么说的？左路，你一向贪财好色，好吃懒做，他们到底是给了你多少好处？王禅，你到底为什么要突然背叛本宫？于妃，你到底为什么要编排出这么一出大戏来陷害我？我陷害你？方才说的每一件事，哪一件不是你做的？你敢发誓吗？你偷换密盒之事，朕亲眼所见，难道也是朕诬陷你吗？皇上，密盒之事，臣妾本无此念呀。是姜太医说您病重难愈，您又一直跟臣妾说您还喜欢15阿哥。王禅教唆臣妾一定要为永言的前程做打算，臣妾是被人教唆才一时糊涂的呀。王禅，你跟本宫说这些话的时候，是不是已经被他们收买背叛本宫了？魏燕婉，你自己做下的事情你就认了吧，不要再牵扯旁人。哼，我做过什么事了？皇上，臣妾根本就是被他们算计了。皇上，您想想，臣妾刚犯错时，您就醒来了；臣妾刚刚被您发现，于妃就带着人立刻进来了。皇上，您难道不觉得这些事情太过周全、太过巧合了吗？还有，臣妾现在看您这个样子，虽然有些虚弱，但不像姜太医所说的那般严重啊。臣妾现在就在想，您的病是不是都有些古怪？皇上，您生病卧床时，一直是姜太医一人在旁伺候，太医院也是看其一人买案，这满宫里都是听其一人所言啊。于妃，这一切是不是都是你和翊坤宫娘娘一起安排的？还有春蝉，荣亲王百日祭礼时，你被翊坤宫掳去了半日，是不是那个时候你已经被他们收买，合谋陷害本宫？是了，皇上，皇上，一定是翊坤宫娘娘对臣妾满怀仇恨，对您心有怨念，才不惜利用您的龙体安康去引臣妾入局，逼死臣妾呀！皇上，臣妾死不走心，但是他们对您可是谋害圣宫的弥天大罪呀！还真是一张巧舌如簧、混淆是非的嘴呀！皇娘怎么来了？哀家若不来，如何开这个眼界，见识这等谋害嫡子的毒妇啊？太后，臣妾冤枉，臣妾不敢呀！你不敢？皇帝，自从永基养在哀家那儿，哀家就疑心他的饮食不妥当。如今查到下在他饭菜里的菌菇，也找了太医验了，确实有毒。傅家，哎，皇上，太医说，这菌菇药性缓慢，天长日久便可伤了脏腑，要人性命，极难察觉。不是啊，不是啊，皇上，不是的话，你给朕吃下去。不是，吃啊！皇上，那时荣亲王死后，是皇贵妃安排奴婢在12阿哥的饮食中下过此物，为的就是12阿哥来日暴毙，15阿哥能顺利继承大统。但幸好后来太后亲自养育12阿哥，察觉异样，皇贵妃才不便再下手。你这个贱婢，
死到临头还说自己冤枉。你是觉得自己有几分斤两，能让人拿皇帝的圣功安危、大清的千秋基业和你这个贱婢计较？你说被设计，但腐肉出虫，鱼枯生杜。若不是你自己怀私心、存恶念，谁能让你做出这种偷天换日、大逆不道之事？你刚刚说这是个局，是，如意让哀家来告诉你，这确实是个局。但像所有的局，进与不进，都是人自己选的，就如同局里的路，走到哪一步，最终也都是人自己定的，半点怨不得旁人。皇娘，您去过一分宫啊？哀家替如意带了话来，也替如意带了东西来。傅家，是。魏氏与恶事做尽，害了多少人，自己还清楚吗？自己都不记得了吧？如意一一都帮你记着呢。你害死的每一条无辜性命，如意都亲手给他们治了经幡。你自己回头看看，好好数数吧。皇帝，如意的意思是，魏氏如何处置，自然是皇帝做主。但在此之前，如意希望魏氏对着这每一张经幡，对着这每一个他害死的人，叩首问罪，再把这些经幡带去安华殿，诵经超度，也让那些枉死的人可以安息。皇上，我没有。你听清了吧？过去，对着一个个经幡跪着磕头。去啊！来人！皇上，臣妾没有，臣妾没有。喝。费了这么久的心思，终于让恶人自食恶果了。可是去了的那些人，到底还是回不来了。行了，哀家该带的话带到了，该办的事也办妥了，这就带着这些经幡回安华殿了。后面的事情，皇帝该了的就了了吧。是。于妃，你替朕送皇娘到安华殿去。皇上，那姐姐，朕自有安排。
是。你们先下去吧。玉壶，拿千机药来。是。皇上，臣妾知道错了，臣妾真的知道错了，请皇上饶了臣妾吧，请皇上饶了臣妾吧，您就念在臣妾和孩子们的份上，您就饶了臣妾吧，皇上。这个时候了，你还敢拿皇嗣说话？皇上，宜坤宫娘娘要我认，我不敢不认的。这些事情，臣妾并不想做，臣妾也是逼不得已，臣妾是没办法呀。荒谬！难道是有人逼着你做尽恶事，丧尽天良吗？皇上说臣妾做尽恶事，丧尽天良，可这后宫里明里暗里，伤天害理的，岂止臣妾一人？你自己行恶，还敢编排起朕的后宫来？臣妾说错了吗？皇上，你敢说这宫里谁人的手是干净的？跪下去。是。皇上饶命啊！皇上饶命啊！皇贵妃娘娘，这药毒发誓痛苦不堪，投足相救，如千机般，随名千机药。皇上很少赏赐你的，就有奴婢伺候您服用了。皇上是真的要臣妾去死。臣妾当初受你恩典的时候，还是个小宫女就侍奉你。这些年，就是你一路扶持了臣妾，一手调教臣妾，臣妾才走到今天这个地步。今日臣妾到了这般境地了，是皇上当初看错人，还是臣妾跟你学的不够好啊？你还敢编排朕？这些年，臣妾心里清楚得很，你对臣妾未曾有过半分真心。不过不打紧，您作为男子，作为夫君，也从未得到过臣妾的真心。朕是皇帝，谁敢不真心顺服？顺服是有，但真心是一点都没有。别说是臣妾了，就在您宫中这么多嫔妃，有几个对你是真心的？是啊，宜坤宫娘娘对您倒是真心，但还不是为你断了发，被你禁了足。看您这是动怒了，难道是被臣妾说中了吗？臣妾这一条贱命，如今已经被你灌了千金药，你又能拿臣妾如何？臣妾死了倒痛快了。这些年在宫里如履薄冰，夜不能寐，终于熬到头了。你以为朕会给你个痛快吗？朕不会。把他给朕拖出去，免得误了朕的养心殿。是。
奴婢送您回宫，您好好的。起轿，走。皇上说了，不会让您太痛快，您就好好受着吧。娘娘，翊坤宫的门终于开了。容妃妹妹也好久没见到姐姐了吧？容佩，大家来见皇后娘娘，你去通报一下吧。各位娘娘，我们娘娘说事情刚了，她也乏了，暂时不想见人，请各位娘娘先回宫。各位妹妹，你们就先回宫吧，我进去看看姐姐。于妃娘娘，姐姐连我也不见。李公公，请回吧。您跟娘娘说了，我们是奉皇上的命过来给娘娘送还皇后册宝的。都说了，可娘娘还是说不见了。也烦请李公公把册宝带回去。皇上恕罪，您允许奴才回来再伺候您，而且奴才一回来，您就给了这么体面的一个差事，是奴才没用，竟然没办好这个差事。他没再说什么，一句都没有。皇上，娘娘被夺了册宝，如今突然又得回册宝，难免心情百感交集，不知所措。不如奴才过几日再去吧。嗯。他到底是没有收啊！啊，皇娘来了。请皇上安。
您之前见过如意，她可曾跟您说过些什么？这个魏延婉，当初他对淑妃母子下毒手的时候，哀家就知道他不是什么善类，可绝对没想到他居然是这般恶毒，居然害死了这么多的皇嗣，还想当什么太后？这些事儿儿臣已经在查了，只是魏延婉行事隐秘，有些事儿确实也已经过了许多年，实在拿不到实证。你想要怎么做？皇阿娘，这个法子有点冒险，但儿臣想看一看，若皇上真到危急那一天，魏延婉是否会走火入魔到最后一步。哀家知道，所有这些事是瞒了你，但求的也就是最后这个真相。如今一切都有了结果，善恶有报，如意这一番心思也就没有白费。那些枉死在魏氏手里的人命也都安息了。说来，哀家把那些经幡送到安华殿的时候，心里真是敬服如意。哀家活的这一辈子，看尽了前朝后宫的明争暗斗、波诡云谲，可在如意这里，恩宠也好，权势也好，后位也好，他都没放在眼里，唯将情分尽到底，求一个善恶有报，生死无冤。这哀家有时候在想啊，我在这宫里苦熬了这一辈子，与如意这般保有一丝本心，到底哪个是真自在了呢？主，主，本宫这是在哪儿啊？您在您的永寿宫啊。永寿宫？难道本宫没死？皇上舍不得您死，昨后来已经让玉壶姑姑又给您喂过解药了。是啊，本宫还有永言，皇上不会让本宫死的。你们这两个卖主的贱奴，怎么还敢出现在本宫面前？贱人！您就别白费力气了，咱们还得当一辈子主仆呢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这是皇上赏您的汤，您每日照着喝就是。皇上的好意，您就好好受着。
路易啊，朕知道这些日子你不愿见人，也不出门，所以朕就自己来看看你。身子可好些了？好些了。那就好。啊，这过2日，朕就要循例去寻衅木兰了。你可愿陪同朕一块儿去？舟车劳顿，我怕我受不了这个疲累。啊，那好，那你就留在宫中，替朕主持6宫事务。如意啊，朕知道从前很多事情让你受委屈了，可过去的都过去了，别放在心上了。那些事儿我已经淡忘了。那就好。等朕从木兰回来，属于你的册宝，朕希望你能够收回。朕会等着你。皇上，你知道兰因絮果这句话吗？我少时读的时候只觉得惋惜，如今却明白了。花开花落，自有时。此次秋险，一路保重啊！我少时读的时候曾觉得惋惜，如今却明白了，花开花落自有时。皇上，您在这儿都坐了半天了，喝口茶吧。皇上，这兰因絮果是什么意思？这4个字是说，男女姻缘初始美好，最终离散。
郎大人知道娘娘要，就让奴婢拿回来了。娘娘，娘娘，您这是？奴婢备了撵轿，您看？不错，走走吧。是。你在这儿等着我吧，我自己走走。娘娘小心。娘娘，这入了夜还是有凉风的。你身子不好，咱们进去吧。我还是想在这儿坐会儿。那奴婢给你拿条毯子去。你别忙了，坐下来喝口茶吧。这不合规矩。有什么规矩不规矩的？你侍奉我这么多年，不是站着就是跪着，还从没见你坐过。坐下来吧，就当陪陪我。我还记得那日在长街，
第一次遇见你，你质问长氏太监那个耿直大胆的样子，这一晃已经过了这么多年了。奴婢至死都不会忘了那天。奴婢从小无依无靠，是得到了娘娘的关照，让奴婢伺候您，这是奴婢的福气。有你是我的福气。我不只记得遇见你的那日，我还记得这宫里边好多的日子。我记得第一回我入宫见姑母，满宫的红墙绿瓦，我就觉得这红墙可真高啊。记得听墙头马上，是我第一次见到红梨，我带她逃出去，到城墙上去玩了。过了没多久，她就在城墙上要我跟他在一块儿，还跟我说有我在，你放心。我还记得嫁到王府当侧福晋的那个晚上，他掀起盖头看着我的样子，也还记得他让我继位中宫时跟我说，如意，万人之上，无人之巅，正孤单得很，到朕的身边来。我当时什么都顾不得了，只有点头，然后就一步一步地走到他身边，走到如今。这些年来，娘娘的心思，奴婢全看在眼里。娘娘是念着皇上的。一路走来这些日子啊，我如今想起来，都好像跟昨日一般，又好像什么都没发生过。所以还念吗？不念了。娘娘是在这宫里熬得太苦了。在这宫里边，谁不苦啊？这些日子，我还时不时想起很多人，想起姑母、阿若、兰花、新月，也会想起绿云、玉颜、一欢，甚至还有魏延婉。我曾经跟皇上说过的，这宫里无休无止的谋算争斗，让人厌烦。为了恩宠，为了亲族，赔了这么多命进去，真的值得吗？若永璜和永琪都好好的，景思和永景都长大了，那该多好呀！
荣佩啊，想想，如果这一切真的都没发生，狼化、西月啊、绿云、预言、易幻，现在都该是什么样子啊？这会儿跟我们一块儿喝茶说话的，会不会也有他们呢？兴许还有皇上的。喝口茶吧。你也喝。茶有点淡了，你去找些新茶换一壶吧。是。皇上醒了，来，擦把脸，醒醒神儿吧。进宝啊，还在外头候着呢。让他进来吧。进宝，皇上，翊坤姑娘娘轰了。怎么会？回皇上，宫中传来消息说，皇后娘娘得痨症已久，后来连药也不喝，在夜里子时过身了。但说娘娘去的时候很安详，容佩也已殉主。皇上，您之前给娘娘送回册宝，她也不收，病成这样了也不告诉您，也不吃药，
这是拿命跟您置气了吗？滚出去！皇上，就算皇后跟朕有什么，也轮不到你在这说三道四，半分教养都没有！你给朕滚出去！是。皇上息怒，桑仪该如何处置啊？处置什么？啊？处置什么？都给朕滚！滚！明明朕离宫之前才见了你，那时还好好的，怎么会这样？为什么要瞒着朕？为什么病了也不吃药？到底为什么？娘娘，为什么就这么走？魏氏已经对我了，您本应该在这享福才是。娘娘竟这般无福，就这样病重走了。有什么可伤心的？此时的娘娘应该已经和她的少年郎在一起了吧？皇阿玛，皇阿玛，你也来看额娘吗？额娘说她自由自在了，她真的自由自在了吗？永基，好孩子，不要哭。额娘只是病得重了，从这病里解脱了，如今已经自由自在了。记得额娘说过的话吗？额娘只希望你一生平安顺遂。如果再有别的希望，额娘希望你也自由自在，不必做你不想做的事情。一定顾好你自己。
娘给你的，好好留着吧。福家，你先带永基进去吧。是。花吗？你们进去吗？恭送皇上。皇上，奴才都仔细问过了，娘娘的痨症确实是厉害，再加上娘娘又不肯吃药，的确无力回天了。但娘娘走得很安详，白天还带着容佩出了趟门，娘娘自个儿还上城楼待了会儿，夜里在廊下和容佩喝着喝着茶走的，像睡着了一样。身边除了给12阿哥的信，就是这盆枯了的绿梅陪着娘娘了。这话是他自己回的。是娘娘生前自个儿把那半截裁下来烧了。皇上，皇上来了。皇上，皇上沮丧哀痛，怎么到臣这里来了？这幅画是从你手里交出去的，证明你复原，而且要复原的和从前分毫不差。皇上，臣做不到。为什么？皇上还记得臣给您和皇后画这幅画时的情形吗？皇上与皇后眼睛里都是彼此，自然而然地握了手。臣说这样握着手如画更好，皇后说这样不合规矩，但皇上说是不合规矩，可是合皇上和皇后的心意。皇上，中国有句话好像是说画比人长久，但臣总觉得画呀有时是最无用的，最美好难忘的都是在我们的眼里心里，画怎么能比得了这个呢？画破损了便是永远破损，所以再好的画愿也不必执念，不必。所以你是不愿意替臣复原了？不是臣不想画，而是臣再也画不出了。别是勉强画了，我也不可能再复原如初了，请皇上原谅。是我姑母住的景仁宫嘛，我老去她那玩，我可没带别人来过这里，你不要告诉别人哦。
从什么时候开始，你心里有我的？臣妾以为是一生一次心一动。臣妾只希望和皇上长长久久的，能多长久就多长久。臣妾总和皇上在一块儿。臣妾就喜欢你说3个字，你放心。我是想要告诉皇上，现在咱俩在一块儿了，你再也不会是一个人在疯癫上孤独，臣妾陪你，永远陪你。皇上，你知道兰因絮过这句话吗？我少时读的时候只觉得惋惜，如今却明白了，花开花落自有时。皇上，李煜替朕去传旨。皇后生前行迹风靡，其丧仪不便赴皇后遗志办理，只可召皇贵妃例行。着抹去其在宫中一切史书记载、画像遗迹，并昭告天下，乌拉那拉氏薨。皇上，太后来了。皇娘怎么来了？你自然知道哀家是为什么来的。我说，皇帝，你昭告天下乌拉那拉氏薨，宫里宫外议论纷纷。旁人不敢过来问，哀家来问问你，你到底是什么意思啊？如懿是皇后，你不但改了她丧仪的皇后遗志，还对外称她是乌拉那拉氏，昭告她薨，不用皇后所用的崩。皇帝，你这可是要废后的意思啊！当年在杭州行宫，皇娘曾告诫过儿子，废后是失德之举，儿子自然不敢违背。可如今是如懿不愿意做朕的皇后了，送回去的册宝，她不收，病中也不服药，就连她当年封后时，郎世宁替她与儿子画的画像，她也毁去了自己的那一半。就算如此，皇帝，你把如懿塞进了纯惠皇贵妃的地宫，不设神牌迹象，还抹去了她在宫中所有的一切史书记载、画像遗迹，你这可是过了些呀！朕是皇帝，朕有自己的考量。他公然断发，几次三番的违抗朕、忤逆朕。他将朕的颜面置于何地？朕以礼法治天下，如果每个人都像他一般的话，朕要如何辖制天下百姓，辖制前朝后宫？皇娘也说过，后位、尊荣、权势，
如意一个都不在乎。既然她不在乎，儿子又何必勉强她呢？也许她本就不该是这宫里的人吧。哀家明白了，皇帝是要还如意一个自在了。好，既然皇帝主意已定，那哀家就先回去了。眉目，越需要用力抹去的，往往越是不敢面对的；越想忘记的，往往却是最难忘记的，是不是，皇帝？皇上，这些日子您一直待在梅坞，也不肯出去，后宫的娘娘们都盼着您呢。要不然，奴才陪您出去走走吧。皇上，慈宁宫那儿来人传话，太后想让您过去坐坐。知道了。皇娘，永琰已经成婚了，也封了亲王。这些年，她很争气，是太子的不二人选。是啊，都9年了，永琰的大事已定，而7公主和9公主也都已出嫁。这皇贵妃还如同疯妇一样活着。皇贵妃这般模样，完全是她咎由自取。那是她罪有应得。只是永琰大了，这样的额娘不好看。事情可以有个了结了。儿子明白。主，喝汤了。喝汤，喝汤，喝汤。
慢点儿，慢点儿。这是啥？哎呦，奴才刚忘说了，这不是菌菇汤，这是一碗鹤顶红。皇上，不知当年皇阿玛立下储君时，是否也像朕今日一般，如释重负，又惴惴不安？先帝乃千古明君，才选定皇上承掌天下。皇上亲疏于览，一定会为天下苍生定一位人君。朕这一世，夫妻恩情，贫裕恭顺，父母之恩，儿女之福，都已经失去了一大半了。朕终究不过是天地间的一介寡人罢了。太上皇，您要找什么？奴才帮您找吧。那个盒子，哎，
太上皇，是这个吗？你先下去吧。这。